探索未知，领略奇闻。欢迎收看本期的小鱼爱探索。科技是不断发展的，一些非常科幻的东西正在慢慢成为现实。今天带大家认识一下那些创意满满的交通工具——水翼自行车。顾名思义，这是一款能够下水的自行车。和普通自行车最大的不同点，就是在车上装有一个电动踏板和机翼。驾驶员通过不断的踩踏板，再加上电机辅助，自行车就可以在水上前进了。除此之外，这种自行车上还专门装有平衡装置，以防自行车行驶的时候发生侧翻。虽然重量只有20公斤，但是最大载重量可以达到240斤。魔毯飞行器，这个飞行器外形看起来就好像一块绿色板子，板子内部通过36个高速电机来控制风扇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练习，很容易找到这种板子平衡点。虽然不能够遨游天空，但是毕竟已经脱离了地面了，看起来有点像阿拉丁中的魔毯，因此被人们称为魔毯飞行器。奇特的轮滑交通工具，这种工具看起来就好像传说中的风火轮，虽然只有2.3千克，但是可以承受180公斤的重量。这种工具在前进的时候，完全依靠人双脚滑动作用力当做动力，不仅能够提升出行效率，还能锻炼身体。最小的迷你汽车，这种汽车被称为世界上最小的滑板车，使用的时候只需要从背包里面拿出来就行了。车身的重量只有2.8千克，乘客站在上面的时候会自动前进，人下来的时候车辆会自动停止。悬停汽车，这是大众汽车正在开发的一种新型交通工具，主要工作原理是借助了磁场的反向作用。这种飞行汽车依靠操纵杆控制，汽车上还没有自动事故预防系统，除了能够最大化降低事故率，还支持无线充电等黑科技。另外，汽车造型也十分酷炫，上路以后估计回头率100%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喜欢记得点赞和关注。